师傅，师傅何人啊？哎呀，我没有师傅，没人教你武艺。我自小东学一招，西偷一招，全是野路子。世上竟有这样的武学奇才！实不相瞒。 我这次找你比武，那是有事求你。我若赢了你，你能答应我一件事如何？别说一件，十件我都答应你。那倒不用，一件就好。停！哼哼。